个农民啊，现在在哭啊，但是旁边的邻居在笑啊。种在我们家对面的葱啊，现在菜价很低，旁边这一块全部都用拖引机打掉了，连采收都没有采收，就直接打掉了。所以我今天要赶快狂拔这些葱，拔回去，我们就取最精华的部分，我们来做葱的一些特殊料理。免费的东西拔起来就特别爽啊，那个都不会累了，拔起来都不会累了。但是有时候那个菜就是这样子啊，就跟赌博一样，菜价好的时候菜价好的时候就是飞起来啊，菜价差像现在这样子就是撩紧啊这个当初种你不要以为这个是机械的，就是用人工一根一根徒手种下去的，然后还要再用那个翻土机把那个土打上去，这样葱柏才要用把土打上去盖住葱的头，这样葱柏才会长，才卖得到好价钱。但是现在这个价格已经崩盘了，所以你在葱柏再怎么长也没有用那我现在赶快把它摘一摘，你看像这样子，这个土都很松啊，所以一拉就起来了。这个我也没我影片 po 上去的时候，这一块田啊，大概已经全部缴下去做肥料了，所以也没有办法告诉各位地址在哪里来摘啊。他刚原本打掉了不少但是他现在已经停下来，先停机在旁边预备就是我们消息先放出去，让村庄里要摘这些的人先摘一摘不要把这些浪费掉。我们就是他就在旁边待机，然后我们就能摘多少就摘多少也不要浪费啊。我们就算是做葱的那种就是比较大量当青菜吃的那种料理好了。基本上家里煮菜都是我弟在煮，就是现在的摄影师啊。等一下他如果要来煮的话，再来换我帮他长进。他已经打下去了，来不及啦。很爽很爽，我们现在要先去把它保鲜。我现在来教各位一招比冰箱还要有用的保鲜方式啊！我们就直接把它开一条沟，把它种在田里，浇水。我们要吃的时候再把它整坨拔起来拿去看汤，这样是最棒的。同时可以保持葱的新鲜又同时可以不要让冰箱直接把我们这些大量的葱直接把我们冰箱塞满真的是一个不错的方法。你看各位这些葱的这些量这个感觉都快要可以拿去摆摊了。但是我摘的这些连它田里的1/20、1/10都不到这个只是一小部分。那我们现在赶快去把这些葱不要的部分把它挑掉，我们直接进我们的料理时间。来煎爆量葱的葱蛋。我们先打一堆蛋我们那个葱是用无限的，我们可以只用这个葱白我们可以很奢侈，全部都用葱白煎蛋。胡椒粉，台湾人较多。氨基粉，氨基粉有什么好？煎的时候比较不会破掉。加一些，剩下留着煮别的。就是加番薯粉、蛋葱，然后胡椒跟酱油。所以现在把它定起。对。你看一下，差不多就是微微煎上颜色就可以翻了。这味道很重很香这个葱量有菜多菜多容易断对爆量葱的煎蛋真香，超香。完美葱味超级浓，葱味超浓因为这个你外面你葱炒蛋不可能加那么多葱对你那老几块按等价呢？我真好吃
我觉得酱油的调味是精髓，你不同品牌的酱油加下去那个味道就是不一样。你那个好的酱油啊，它那个微微的那个甜，煎起来那个香味啊，那真的是极品。哇，这个真的是有在厉害啊！哇，那个葱的味道非常的浓，你葱加的多，这个葱虽然加的多，但是它恰到好处，那个融合在这个蛋香里，那个葱加蛋加上酱油，那个煎出来的那个香气，真的非常好吃的。那我现在要去种我的葱了，这样以后都有吃不完的葱的料理啊。那我们现在就是开一条沟，赶快把它种下去。我们就直接把葱用排的，把它排在这里，然后等一下我们再把它盖上，用土把它盖上，浇水。我们只是要让这个葱不死而已啊，只要让它不要那么快死掉，让它可以保鲜。其实种葱的那个阿伯我也认识啊，刚刚有问到。他当初买这些葱的苗钱啊，也要1万多块啊，但是现在这样子也是直接请人家开翻土机、拖拉机把它整个这样翻一次，这个也是要一笔钱啊。所以务农真的是不是什么东西都赚得到钱啊。你去外面上班，至少领最低工资还是有钱赚。你如果做这个，你看像这样子种东西要人力它收起来。请人家来毁掉，又要一笔钱，这就是真的在赔钱啊！前面苗钱赔1万，种东西的人工钱再赔钱，然后请人家来翻，这一分地又是要好几千块啊！这样子弄一弄，也是赔了好几万块。像这样子盖完土啊，我们直接把土这样子铺一层上去，把它盖起来，然后之后就是浇水。翻土，把它盖上去。然后我们要来撕葱白了，赶快把这些葱白撕一撕啊！那最后跟各位讲一段话：投资有赚有赔，但是不要来玩农业啊！那这集影片就先到这里。如果你是对种果树啊，或者是对园艺家庭种植有兴趣的，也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那我们就下次再见。